今天我们玩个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你怎么又跑进来了？这是我的铠甲机器人，还有我的铠甲人偶，全给我弄乱了。这几个铠甲人偶我一次还没玩了，如果弄坏了，你可得赔我。胳膊还能动，还好没坏了。去，以后不准再进来了。小才是赶出去了，弄乱了这一片，还得我收拾。这几个是什么？这是铠甲的卡片，可我记得我没有这几张卡片呀。看这儿有个盒子，这个是停药铠甲的召唤腰带，看这儿还有一个，这个是机药铠甲的召唤卡机。这个我看过介绍，据说停药的腰带有160多种音效，但是这个机药是什么时候出的？不管了，来吧，召唤工具拆开看看，出来吧，停药铠甲腰带。哇，这个铠甲召唤器的个头还挺大的，看这儿还真给配了2条腰带。如果我把这个穿上，然后再配合上我这2根赤火棍，一会儿试试。这个召唤腰带之前我看过介绍，所以我会玩。第一步，打开开关，然后就是亮卡，再拿出停药的召唤卡机，再插入停药的角色卡牌，最后插回腰带，转动把手，看有灯光，还有音效，关键是它还有个隐藏玩法，就是这侧面通过刷卡也能触发灯光和音效。怎么样？这个帅气吧？停药的我们看完了，咱们主要试试这个机药的。这个机药的召唤卡机可是和这个召唤器是通用的。出来吧，看这个召唤卡机，它是机药特有的绿色，而这个旋转齿轮也是1:1还原的。除了这个卡机，还有4张星耀绝卡，把机药卡片插入卡机，哇，插卡也能触发灯光和音效，看转动齿轮也有。接下来我们把召唤卡机插入召唤器，原来机药卡机插入召唤器可以变绿色，看这中间还有机药的标志。我现在还有2张技能卡和1张武器卡，然后让我关灯试试。第一张激浪漩涡拳，然后第2张激浪漩涡拳，然后转动齿轮，第3张旋击枪，怎么样，帅不帅？咱们把腰带装好，再拿出我的赤火棍，然后关灯插入机药召唤卡机。小才，你再来破坏我的玩具，看我不收拾你！